这边而已啊。好，那我们到585了哈。加东西啊，加东西。我来讲吼，加吼，我就把它倒出来哦。我已经看着好，看着，要啥倒，先看。 对呀，那个这样发起来，你就不知道几号了，怎么办？帮我写一下好了，不用麦克笔，我拿一个麦克笔给你。到几号了？包起来没有办法看几号了。